心肌梗塞瞬间发作来得措手不及，但身体其实会释出心脏求救讯号。有点严重休克的时候，那有可能也会有，例如说意识改变啊。心肌梗塞急性发作典型症状是强烈胸痛，更会伴随呼吸困难、冒冷汗、呕吐以及晕眩，严重则会失去意识、心律不整，甚至是休克。由于在发作的时候能够自救的时间非常短暂，以往认为此时应该要大力捶胸就能舒缓，但其实大错特错。有医师示警，错误施力反而会造成气胸，甚至是主动脉血管破裂，引发猝死情形。这个不舒服的人呢，就是赶快躺下来休息。那这时候尽量不要有太大的动作，太大的动作可能都会增加心脏的负担。专家表示，正确自救方法，第一时间最好采取平躺、半坐卧，减少心脏后氧量。患者最好不要到处走动。第二则是服下口服药物，能够帮助扩张周边血管。也有人说心梗发作时可以大力咳嗽，但其实只对特定心律不整有帮助，对于大部分心梗几乎是完全帮不上忙，还可能因此增加后氧量，使病情恶化。有些人可能会有这个舌下含片，带在身上，做这个心绞痛缓解。时间的掌握很重要。心肌梗塞能在短时间内成为夺命杀手，捶胸、狂咳都错了，用对方法才能及时自救，甚至救人。记者林信贵轩台北采访报道。我是徐国豪，在中视新闻首次坐上主播台，体会到播报新闻所需要的稳健台风，以及掌握突发即时新闻的随机应变。为观众播报最及时的新闻，就是展现专业的时刻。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